在抚松种植树莓效益高，特色产业助增收。在白山，金红苹果喜获丰收，绿色健康，营养丰富。在吉安，五味子红口山头，致富果带富乡村。在长白，九道沟里果正香，引得游人采摘忙。果树专家唐雪东做客演播室，为您解答生产相关问题。乡村四季12316即将播出。丰雾三农沟通城乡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乡村四季12316。本节目由一粒封顶不涂尖自甘子叶高抗岛的盈裕688冠名播出。今天做客演播室的是果蔬专家唐雪东老师。唐老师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好。如果你有相关的问题想要咨询，现在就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0431-8581-8626-8627-8628。同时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加入到乡村四季的微信群中，直接发送文字、语音、图片、视频来咨询您在生产生活当中遇到的问题，我们会尽快的为您解答。抚松县抽水乡依托丰富的土地资源优势，积极引进生态效益高、市场前景适合当地种植的树莓，走出了一条特色农业助力乡村振兴之路。记者在抽水乡支阳村树莓种植基地看到，树莓树上缀满了一串串红珍珠似的树莓果，鲜红的树莓散发着诱人的果香，让人垂涎欲滴。目前，支阳村采用日结工资的方式，雇佣村里的剩余劳动力，让村民多了一份收入。一天给100多块钱，再加上他摊点黑大队再给俺们加两个，一年俺们能挣2-3千块钱，挺好的收入。据了解，树莓富含丰富的花青素、SOD 等降压降脂、抗癌抗衰老元素，药用价值非常高，是一种食药两用的高端水果。抽水乡气候条件优越，种植的树莓品质好，很多外地企业千里迢迢上门收购。上丹东考察，考察完了给那个丹东一个老板我们签的协议，就是我们就是动完了，就是购车他就过来了。再一个就是那个村民也是增加了收入。与支阳村不同的东大村采用采摘之后按斤称重的结算方式雇佣村民，不同的方式相同的目的，都为了提高村民的生活水平。因为这玩意儿是论斤儿的嘛，你就说你付出了劳动能得到这个成果。然后呢，因为农村嘛，就是说像我这方面的农村妇女，还有就是说岁数大一点老年人，然后对于我们来说这都是一个好项目，因为走不出去，然后离家近。抽水乡深度谋划特色树莓种植采摘项目，采用党建加农户的模式，引导越来越多的村民参与其中。今年以村集体加个人的方式套种树莓481亩，其中380亩已经进入盛果期，预计产值54万元，村集体经济纯收入11万元左右。今后抽水乡将继续以特色资源为依托，以树莓为载体，带动更多农户参与到树莓种植中来，扩大树莓种植面积，促进由鲜果向树莓果酱、树莓酒等精深加工，形成由农产品向商品、旅游产品的转型升级。未来3到5年，我乡将围绕树莓产业着力推进1、2、3产融合发展，打造一个一级产业集群。树莓在市场上并不常见的，是不是因为运输和储运的原因呢？唐老师，是有这方面的原因。树莓呢属于这个不耐储运的浆果类水果，货架期比较短。另外也有其他一些原因，比如片中介绍的这个树莓呢是既可鲜食也可以加工的，但是主要是用于加工，就国际市场上90%用于生产这个果汁啊、果酒啊、果酱啊这些加工产品，所以的市场上这个鲜果啊就是挺少见的。另外呢，这个树莓呢，就是说在咱们国家有一些地区啊，的产业化程度还不高，在品种选择呀，特别技术方面还不是很成熟，所以这个产量导致产量也不高。另外，在咱们东北地区啊，由于这个蓝莓栽培，冬天需要埋土防寒，需要大量的人力。另外呢，这个鲜果采摘呢，必须通过人工进行采摘，所以也需要消耗挺多人力，所以种植成本比较高，也限制了树莓产业发展。那么对于这些不耐储运的水果，我们可以采取什么样的措施来增加它的耐储性和附加值呢？对于不同的水果吧，它为了这个延长它的一个储藏期，一般呢也就是这两种措施，一个是保鲜，另外呢就是让它在适宜的环境条件下来储藏。像那个树莓呀，我们一般就是采后啊要进行预冷，预冷以后呢，然后在这个低温条件下进行储藏，
比如说用冷库啊、气调库啊进行储藏。再有一个呢，就是可以把它加工成速冻果，然后呢进行那个储存，可以储存一年以上。像前面用气调库或者冷库储存的，一般只能储存20天到30天。嗯，提高附加值呢，就是说可以通过这个加工，把它加工成这个果汁、果酒、果酱啊。另外一位树莓啊，它是属于这个营养保健价值比较高，在很多领域啊都可以做加工产品，比如说这个医药啊、保健呐、美容啊等等啊，所以这个附加值呢也挺高的。那么树莓适合在我省哪些地区来种植？您觉得市场前景如何呢？这个树莓在它是比较适宜的地区呢，就是咱们国家北温带，或者是这个亚热带高海拔这个气候条件。像在咱们国家很多省区啊都可以种植，像咱们省区呢，只要是就是不是这个盐碱化土壤很严重的这个地区，都可以种植。它喜欢那微酸性土壤啊。然后这个树莓吧，因为它有不同的类型，有这个红树莓，还有黄树莓、黑树莓。不同的类型呢，适宜不同的气候条件。像红树莓它是比较抗寒的，所以在咱们东北地区呢，比较那个适宜栽植。好，感谢汤老师的提示，我们接着往下说。连日来，松江河林业局板石和林场的苹果园一派丰收的景象，纯绿色健康的小苹果成了致富的金苹果。来到果园，记者看到山坡上棵棵果树硕果累累，一个个鲜红的小苹果缀满枝头，弥漫着沁人心脾的果香。高振元是这片果园的管理人员，从果园建成起，他就负责打理果园的一切，果园的基本情况他了如指掌。这个是从2013年开始建这个果园，建完以后呢，这个大约的100亩左右吧，果树呢有5000来棵，一天能采着30千斤吧。就俺们这果园吧，从春天开始啊，就施一次这个农家肥，然后呢除草就得除草，除草呢一般的都在30-40口到40-50口的那个样，一年得除2次草。靠施农家肥、人工除草生长的果树，结出来的果实品质自然不错。高振元告诉记者，这里栽种的是东北很有特色的123小苹果，果实较小，但口感上乘，清脆爽口，酸甜有度，深受消费者的喜欢。为了拓宽销路，果园负责人以直播带货的方式将果子在网上销售，销量非常可观。从春天施肥，夏天除草，秋天收割收获，我们感情高兴。月收入3000，我们家生活，这就挺大的帮助。近年来，果园充分利用资源优势、技术优势、规模优势，不断推进果树标准化、规模化，努力实现果品高质量发展。同时，将进一步规划园区，打造集休闲、娱乐、采摘为一体的多元化果园，拓宽增收渠道，提高果农经济收益，助力乡村振兴。现在正是丰收的季节，那么我省有哪些优势的水果是享誉全国的呢？唐老师。咱们吉林省在咱们全国有名的这个水果还真有几个，比如说这个延边的这个苹果梨，在咱们延边呢有100多年那个栽培历史了，就是畅销省内外。还有就是这个通化的山葡萄，它生产的那个葡萄酒啊是驰名中外的，就是以前那个咱们国家领导人呢都那个会议什么的都用这个葡萄酒。另外呢，像这个比如说这个东丰县，咱们片中介绍这个123苹果，就是金红苹果。像咱东丰啊，还有这个还有永吉啊，这个栽培规模都很大，在全国都挺有名的。还有像咱们吉林地区的玫瑰香葡萄，黄干河李子，比如还有这个咱们通化的和运蓝莓，在咱们全国都挺有名的。那么对于采摘过后果树秋冬季的管理，我们应该注意哪些问题？这个果树采收以后啊，距离这个休眠，就是越冬休眠，还有很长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呢也是啥呢，就是这个营养储备、营养积累的一个关键时期。这个时间呢就做好这个管理，对下一年、对明年这个果树的丰产呢、优质啊都有很重要的作用。主要注意呢这么几个问题吧。一个就是这个秋施机肥，就是果子采收以后啊要施有机肥。这个秋施机肥呢就是可以啥呢，可以保证这个秋天呢树体呢能积累更多的这个营养，第二年春天果树萌芽开花的时候呢能保证这个作果率更高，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呢就是采收以后啊要进行这个修剪，
比如输出这个树冠里边一些这个过密的枝条啊，还有一些病丛枝啊，还有一些这个病生枝条啊等等，就减少这个养分消耗吧。然后呢，可以促进那个花芽形成，提高明年的产量。嗯，这是一个。另外呢，就是做好这越冬防寒工作。越冬以后，就是越马上入冬以后啊，这个树体呢，这个抗寒性啊，随着抗寒锻炼，它的抗寒性呢会降低，低温呢会造成那个冻害，所以做好这个，比如说这个涂白呀、灌防冻水呀等等，这是防寒的一些工作。嗯，好，感谢唐老师的提示。昨天，东北部农资博览会及肥料交易会在长春农博园二号馆开幕，现场十分火爆。据了解，有上百家化肥企业参加了交易会。展出过程中，企业使出了浑身解数，参观的农民有些应接不暇。看您拎了这么多家品牌的袋子，然后有选到心仪的品牌吗？还行，有选着几个吧。在采访中，记者发现农民在选肥方面标准不一，大概分为几种。标准一，跟风。咱们选肥的标准是什么呢？主要是得适应我们当地畅销的品那个东西吧。标准二，图便宜听介绍。现在这价格太高了，就选择一点适当适合自己的吧。价格便宜点的，对呀、啊，多打点粮，这是最关键的。那对于选煤有什么样标准您了解吗？这个真不太了解，这也真不太了解，反正都听他们给介绍的。标准三，先观察再购买。先考察考察。这目前还是没有太多想法。对，等一阶段。等一阶段，再观察观察再入手。对对对。和上述几位想法有些不同的是，有些农民购肥的目的特别明确。标准化肥的标准必须是含量足，然后呢用着呢长达到真正的长效，缓释能使到苞米呢能达到真正的增产的效果。当然是适合我们的地块啊，测土配方，施肥，按照科学去施肥。玉米的产量也非常高，到了秋季也不脱肥，因为含量足够的，因为我相信大厂家大品牌。标准各异，想法不一，那农民选肥到底应该遵循什么原则呢？大田专家胡文和介绍说，主要看两个方面。第一方面看啥呀？看它的一个含量够不够。第二方面观啥呀？看它肥料的一个利用率。它有的肥料可能利用率就比较低，你施完之后它也不够，一定是大品牌大厂家的相对会比较好一点，他们呢保证多少含量就能多少含量。另外呢，他们的配比也比较合理。另一方面还是注意什么，保证啊里边肥料中添加了多种微量元素，对保证作物生长啊也非常关键的一个一环。由于原材料价格上涨，化肥价格也有所上调。胡老师告诉记者，未来在施肥的过程中，减肥增效将是一个大力发展的方向。通过肥料的施用能改变一个土壤的一个活性，增加一个肥料利用率，也是个非常好的办法。结合专家的讲解加上自身的实际情况，很多农民对减肥增效方面的新产品提高了关注度。按国家减肥增效方向主要推出的是有机无机掺混肥，然后有机无机复合肥这个呢也是改良土壤主要是提高土壤当中的有机质提高化肥的用率。好，我们再来关注一下这一时段的微信平台。首先是一位朋友发来了视频向我们咨询问题，一块来看大屏幕。唐老师，老师看看这个李子得的什么病，用什么药防治，有的还有裂口。唐老师这是李的裂果病。这个裂果病啊，在很大程度上可能是由于这个气候条件或者是栽培管理不当，栽培管理措施不当造成的。比如说这个温度忽高忽低啊，或者是栽培管理过程中这水分呢忽多忽少啊，或者是降雨量有时候这个突然就是骤降暴雨啊等等，都可能造成这个裂果。解决措施呢就是一个就是选择这个品种，选择就是能避开雨季成熟的这个品种。另外就是合理的一个灌溉，不要让那个树啊就是特别干旱，然后突然降雨啊容易造成这个裂果。再有一个呢就是这个要什么要用药剂防治，可以在这个采收前成熟前一个月左右来喷一种植物生长调节剂，喷的就是这个B9喷一到两次会有比较好的效果。好，感谢唐老师的提示。那么这一时段微信平台的情况我们就了解到这里，接下来是广告时间，稍事休息，马上回来。在吉安，五味子红透山头，致富果带富乡村。
在长白，九道沟里果正香，引得游人采摘忙。乡村四季12316正在播出。欢迎回来。眼下吉安市通胜街道的五味子喜获丰收，红色的果子映红了村民的笑脸。吉安是北五味子的著名产区，出产的五味子具有果实饱满、品质优良、产量较高等特点，在省内外中小药材中享有很高的知名度。从前靠山吃山的农户们经常上山采摘五味子赚点零钱，但采摘野生五味子不仅难度大，收入也没有保障。近年来，按照因地制宜、特色制胜的发展思路，吉安市通胜街道山城村将人工种植五味子项目引入田间地头，让农户到五味子园早八晚四工作，增加家庭收入。一个月是2000块钱，完了中午呢还共吃一顿饭，啊，活呢也不是像那么太累，啊，但是也收入也不少，挺好的。为了让红果子真正红遍小山村，吉安市山城村还邀请了吉林农业大学教授为农户们传授种植技术，将十字形架势巧妙地应用于五味子种植中，不仅使土壤透气度更好，保水效果更好，还解决了地下横走茎向下生长与五味子苗争夺养分的问题，使五味子藤生长发育更健康，果实更加紧密厚实。同时，十字形架势的应用也让五味子藤的营养枝条和结果枝条分开，大幅度提升五味子产量，一次性解决五味子栽培技术复杂的问题，能够进一步的提升五味子栽培当中常规的这些栽培模式，它这个栽培技术复杂和丰产稳产性较差的这个技术问题。2017年，山城村申请扶贫项目资金46万元，建设50亩五味子园，通过合作经营的形式对外发包，年收入的15%归村集体所有，保底收入3万元。如今，五味子又成了脱贫后农民增收的重要支撑。通过五味子园项目，有土地的农户获得了土地租金，有劳动能力的干活挣了工钱。继五味子园项目之后，我们村又发展了苹果园、苗圃、甜百合、光伏发电、冷库等项目，村集体年收入达到20万元以上。截至目前，吉安人工种植五味子已达1.3万亩，占中小药材总面积的53%，鲜果产量7431吨，产值达6326万元。我们将加强技术指导和政策扶持，加快生产基地的规范化建设，大力拓展呢销售渠道，积极吸引和撬动民间资本的投入，合力打造东北的药材产区。片中提到了果树的十字形架势栽培方式，那我们也知道葡萄栽培上呢有梯形的栽培方式，那这些不同的栽培方式主要的作用有哪些呢？唐老师，像这个五味子啊，葡萄它都属于这个藤本果树，它栽培过程当中都需要这个搭架，这个架势啊选择要根据啥呢？根据这个不同地区的气候条件，然后不同种植的种类和品种，它有根据的田间管理方式来确定。它的主要作用呢，主要有这么几个方面。一个呢，首先就是解决这个通风和透光条件。俗话说呀，就是无水不长树，无光不结果。就说没有一个好的光照条件呢，就是果树这个花芽难以形成，就不能有一定的产量。就是通过这个架势可以改善光照条件，然后呢，保证的果树这个有一个比较稳定的产量。第二方面呢，就通过这个架势啊，可以调控这个树的生长势，调控树势。然后让营养枝啊和结果枝呢，就是按比较均衡，可以保证这个花芽形成量呢比较多。再有一个呢，是通过这个架势呢，可以什么呢？可以这个节省人工，就田间管理方式，就是比如这个修剪呢，或者是一些园区采用机械这个防寒、机械修剪，这样的话采用这个各种架势呢，可以便于管理。主要这么几个方面。另外今年秋季的市场上呢，软枣猕猴桃特别受到欢迎，那很多消费者呢非常关心说这个市场上个头比较大的是不是人工种植的，和天然的有什么区别吗？这个市场销售那个比较大的果实啊，它也当然是人工，肯定是人工种植的，是近年来培育的一些新品种啊，它是在野生软枣猕猴桃基础上培育的一些新品种。它和天然这个野生的软枣猕猴桃区别啊，主要就是大家看到的，就是那个野生的呢果比较小，然后形状呢是这个圆形或者是长圆形，
然后咱们这个栽培的品种呢，就是果核比较大，是这个椭圆形，椭圆形比较多，这个长度呢能有大约这个5到6公分，然后野生的那个长度也就1到2公分，就果比较小。另外一个区别可能大家比较关心，就是果实品质，就是这个野生的和咱们栽培这个果实品质，就是那个哪个更好一些。通常情况下呀，就是咱们栽培的品种呢，果实品质要好一些，因为它是在野生栽培品种的基础上，经过人工的这个改良、驯化，然后在栽培管理过程中呢，采用一些栽培措施，使果实品质能更好，就更好于这个野生品种。嗯，好，感谢唐老师的提示，我们接着往下说。金秋九月，长白县八道沟镇九道沟村的生态采摘园内果香满溢，景色宜人，吸引了不少市民游客前来采摘游玩。走进八道沟镇九道沟村的生态采摘园，最显眼的就是900余米的葡萄长廊，果树下藤蔓旁，不少游客们或手拎小桶收获满满，或采摘及时相谈正欢。大家惬意地享受着田园时光。来到这之后吧，看的是环境挺好，空气也挺好，然后自己摘的葡萄吃也特别甜，以后打算带家人再过来玩。听说九道沟的葡萄特别甜，今天没有什么事儿，特意领着亲朋好友回来摘一点儿，拿回家尝一尝。良好的生态环境，美丽的田园风光，吸引了大批的游客前来观光采摘。九道沟村也成为远近闻名的果蔬批发基地。九道沟的葡萄那个奇异果质量都特别好，我每年都过来了，一天一车都拉到白山批发市场，批得挺好的。据了解，九道沟村地处长白山腹地，鸭绿江畔，土质肥沃，气候湿润，适宜果蔬种植。近年来，九道沟村依托地域优势，以产业发展为支撑，大力打造规模化、特色化种植，发展观光农业。种植的山葡萄、鸡心果、长白桃李、长白地瓜等特色果蔬，为村集体经济创收的同时，也让村民的钱袋子越来越鼓。我们想把九道沟村呢打造成全县的一个生态采摘村，然后呢，前一段时间我们刚刚搞了一个生态采摘的一个活动，这个活动呢也是吸引了不少的来客。唐老师，我省鲜果销售比较好的葡萄品种有哪些？作为消费者来说，应该如何挑选呢？根据市场的销售情况，感觉像这个红提呀、茉莉香、蜜汁、藤忍、飓风，然后包括这个维多利亚呀、这些品种啊，销售应该比较好的。然后这个挑选葡萄啊，我觉得从这个四个字吧，就是这个看，然后呢摸、闻、尝，用眼睛看，看啥呢？看果梗啊是否干枯了，干枯一定是不新鲜的。另外看果皮啊是否有果粉，像黑色的葡萄品种。就是果粉是很明显的，那是新鲜的。另外看啥呢？看这个果实啊，它这个色泽颜色，就不同品种的成熟的时候都有固定的色泽。比如飓风，还有它成熟的时候呢，一定是紫黑色的。像红提成熟的时候一定是这鲜红色或者是这个红褐色的。另外呢就是这个摸，看果粒呢这个硬度，如果特别软了那就不新鲜了。然后呢看这个把这个葡萄串啊提起来看那个这个果粒啊。容不容易脱落？容易脱落啊，就是不新鲜的了。再有就是用别的闻，如果发现这个葡萄啊，就是闻起来已经有酒味了，那说明它已经发酵了，就不新鲜了。再有的呢，就是什么呢？就是尝，尝一下这整个葡萄串对下面那个果粒，因为对下面那个果粒啊，它的一个光照条件是最不好的，它着色应该就是成熟度应该是最不佳的。如果这个粒就是比较甜的话，那整串葡萄就应该是比较甜的，整串葡萄应该比较好的。好，感谢唐老师的提示。接下来是广告时间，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来，再来关注农民朋友最关心的供求信息。白城桃北的刘刚朋友家有1000多只农村散养的笨公鸡要卖，每只4.5斤左右，分量正好，不肥不瘦的，80块钱一斤。要买的多的话呢，价格还可以商量，多好说话呀！赶紧买吧！联系电话是13843695273。双阳原生水果采摘园出售优质龙峰果7-8万斤，有农产品合格证，山地果园上有机肥和农家肥的绿色水果，光照好，口感好。地址是双阳区太平镇长山村南沟屯，电话15943148878。您可别小瞧这个合格证啊，里边的学问可大了呢。吉林望奇的养蜂姐陈艳斌有大量的蜂蜜打算出售，不论是椴树蜜、百花蜜、黄柏树蜜，都敢拍胸脯打保票，
咱这产品准成。卖主还承诺货不满意可以退货，运费由养蜂姐承担。看来呀，这底气十足啊！联系电话是155-6825-9662。桦甸市长山镇的养牛户赵先生打算长期收购桦甸市附近的甘草饲料，第一优想收5到10吨，手里有货的朋友可要抓紧联系了，拿出质量上乘的甘草把头三脚踢出去，没准还能拉个大主动呢。联系电话是135-9629-1533。再来关注今天全省各地的天气情况。10月11号天气，长春晴，-15到2度；白城晴，-17到1度；松原晴，-16到4度；四平晴，-16到1度。辽源晴，-16到0度；吉林晴，-15到3度；通化晴，-16到1度；白山晴，-16到0下1度；延吉晴，-16到2度；长白山池北区晴，-14到0下3度。粮食主产区天气预报。11号夜间到12号白天晴，-2到18度；12号夜间到13号白天晴，-2到19度；13号夜间到14号白天多云转小雨，-5到16度；14号夜间到15号白天多云，-8到12度；15号夜间到16号白天多云，-1到11度。针对目前的天气情况，接下来我们再来连线记者刘佳，了解一下生产上的相关提示。刘佳，你好。最近几天啊，大伙儿最关心的那要数是秋菜了。秋菜的价格到底怎么样呢？我们一起来请教一下梁琪老师。长春呢，这个秋菜市场呢是琳琅满目，品种繁多，大白菜呢非常好，每市斤呢最低的是4毛，最高的呢是7毛。这个区间呢，以这个5毛的居多啊，这都是净菜。那么大葱呢，每市斤1块，上点下点。萝卜呢是这个红萝卜，每市斤5毛；绿萝卜每市斤6毛；水果萝卜每市斤8毛；胡萝卜比去年要贵，每市斤是1.5块；撇蓝每市斤1.5块；芥菜疙瘩每市斤呢是1块，上点下点儿。大葱呢每市斤是1块钱左右，因为它都是论捆卖呀。雪里红价格非常贵，每市斤是2块。香菜呢每市斤是4块，毛葱呢每市斤呢是4块。感谢梁老师细致的解答，那希望梁老师今天所有的提示都能够对您有所帮助。好，主持人，我们这边的情况就是这样。好，感谢专家的提示。我们再来关注一下这一时段的微信平台。九台的王志勇咨询李子树和123小苹果树新移栽的用什么肥比较好呢？老师，他新移栽的树呢，就是成活以后啊，从第二年开始，就是每年就是不同时期要施不同的肥料，比如春季呢施氮肥，主要是尿素，然后它的果实这个膨大期啊，主要是这个氮磷钾复合肥。然后到这个果实成熟前，一般是施磷钾肥，比如过磷酸钙啊，或者是硫酸钾呀，然后到3-4年以后啊，除了前面说的几次施肥，到秋天呢，最好施一次有机肥，吉林的王海生咨询，今年杏树烂果非常严重，如何预防这种情况的发生？这个烂果呢，可能是这个褐腐病或者是软腐病，主要是由于这个高温高湿条件造成的，就是我们栽培管理过程中呢，尽量避免什么呢？杏树长期积水。另外一个呢，就是预防病虫害，特别是采收前呢1个月左右，要喷1到2次这个杀菌剂。下面是白城的网友咨询，一年生的苹果树在秋季栽种的时候应该注意哪些问题？对，秋季栽种，首先注意这个栽种时间，不能太早，也不能太晚。太晚的话呢，可能那个不容易缓苗。另外一个呢，注意栽植的时候这个苗木前处理要处理好啊。再有一个就是后期这个管理。
答案的网友，吉林种柑橘和香蕉行不行？我这个。